8月29号，3个贵州女生七夕节当天来贵定洛北河玩漂流，全程下来的真实体验感受。洛北河是10点开门，我们9点半从家里出发，我家距离洛北河也才30公里而已。哎，我们是买票不的啊？我买了哎。哦，可以看哈，应该是3点票。好，可以。要不然给你票拍照？没事，反正我是拍视频。我给你看照。不是，那你的裤子不方便。进门的游客，请到这里前方宣告这是可少哦，就我跟我室友，我们3个人，3个人切一张。对。其实我这个名字在下面就是好多，你有没有带身份证对吧？哎，谁没带？学生军人就有带证，所以你妈提醒我哎。哦，我们2个用一张。对，可以。3个人2张票。我们肯定装备，我们要穿衣服，好多装备呀，这里。好，谢谢。要先把装备穿好，还有防晒一定要多涂点。我看网上别人漂流晒的是又黑又脱皮的，我可不想这样。重新来买一个好一点的防水袋，怕手机进水了。都是15块一个。旁边超市里洞鞋、水瓢、水枪都有的卖的。水瓢要不要买一个嘞？大家想要的可以来超市买，10块钱一个，我买2个去吧。你怎么还买了票？我们可以去捡呀。对呀。想捡都捡不到。个人物品放在储物柜10元一次，可以放1整天。我们3个都放一个柜子里。这个是戴在脚上吗？戴在手上了。好像应该也用不着。我看到好多手手上也是，我看好多人也没有戴，他们也不戴吧。那就不戴了。好，选一个帽子。我们大码啊，好有点难搭嘞，不搭哈不搭。听到有管理人员喊坐车的时候，就可以来检票了。哦，谢谢。你拿吧。我们要坐大巴车。大巴车半个小时有一趟，错过了又要等半小时了。好，可以啦。我们的洞鞋。看别人穿的是什么东西。走啦！哎呦，刚才还觉得人少，现在多起来了。坐了大半天还没有到。在大巴车上摇摇晃晃坐了一路，差不多有半个小时车程吧。终于到了，我感觉我吃要吐出来嘞。哎呦，到了！哎呀，那意思啊？他们可以横拍。然后这边都是免费的，退票也是免费的，不用做评价送的，然后不用的话就可以下去坐船了。免费的我们就弄一个试哈。到时候多少要要收费后。啊，可以，这把可以啊是吧？可以啊。然后我们记一下，我马上过。1点44。走。哦，这里还有卖吃的耶，你们要不要吃东西？再吃一点。哦。他们是每个人都要带吗？哎呀，sorry。那我们也拿起2个了，万一一下磕碰哎。确实是的。啊，有点死，没关系，从这里下去。妈耶，好多家的这个是船哈。好少啊，我们能拼到人吗？能吧？应该可以嘞。人跟我们分配。可能是因为今天没出太阳，所以来的人少。对。但是我之前回去是挺好的呀。看看票完，我们还在不在？我感觉我应该也是会在的。你跟跟穿上没？我穿起啊。穿上跟了。你们3个人吗？其他他们2个一起。就这边。我们平船是呗？来，我们坐这个。好嘞，我上船了，我就把手机装起。哦，也可以玩的。哦，也可以玩的是吧？哎呀呀！哦，就是这样说。但是我们底下差1个人哎。是离岸边了。刚开始的这段路比较平静，都是需要划船的。我们买的票是没有人工划船的，所以只能自己划。不想自己划船的，可以买贵一点的那个套餐。我们要不要转个弯？哦，他要从这里下去了。哎，大佬，往这边坐一点。哦，你往这边坐，往这边坐。哇！即将到达第1个激流入口，听网上说这里比较刺激，我们也是第一次来，就不说话了，带大家全程体验一下。
觉今天的水流不是很大。对，这点还比较能接受。慢慢的，哇！哇，好舒服哦，感觉这一段。哦，水好爽吧？我们随它吧，随它吧。是的，随它就这么飘着走。哦哦哦哦哦哦！转了一个大圈圈。哦，这里有点那个，小心一点。哦。我们上去，救救我们！我们上去呀！好像我们要到这边下来了。那么后面啊！快点，加油！哇！哦，我还有个水瓢，我忘记了。我来了。哦，哎呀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拖到自己船上的人了，都湿了。感觉平滑的地方还是挺多的，激流很少，感觉。大螺小心！哎呦呦呦呦呦呦呦！哦，还要躺起啊！这样子躺着巨舒服哦。大螺躺下，一个找到石头，躺下。我躺下吧。这有点舒服一点哈。撞到石头了。哇，走啊！要走了吗？要走了。看又到平缓区啊，平缓区才走啊。这里是绝望谷哎，快点打起来了，打起来了！哦，来了！还是自己买的水瓢好用结实，免费发的水瓢摇2下就烂掉了。炸鸡，快点！嘿，还有这边，还有这边，嘿，还有那边。平滑的路段实在是太多了，需要一直滑。湍急的地方没有几个哎。滑了那么一大长段，踩点这么一小段，飘哈。其实滑的要多一点，飘的少一点。你看我室友都躺下了。不要啊！我已经太小了。是的，看他俩都已经变成了躺尸了。哇，这边是有点舒服的嘞。对，他去舒服多了。我是干嘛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转圈圈。我转点老婆鱼。我躺起就不觉得紧了。感觉天要下大雨了。啊？我也觉得，他说感觉要下大雨。嗯，对，你看这天黑成了。漂流的终点在这里，看一下终点站。还没有。可以了，好。哇，老司机要带着我们走了。哦，有个大帅哥，有点拉风了嘞，这个。对。我们回去喽。他们这个，天哪！老司机开水车，把我们从终点站拖到岸边去。不会是我们从不阳高速公路，好舒服。开了。好舒服，我们要回去了。哦，是的，手机要穿好。我还是有点害怕的嘞。我室友已经跳下水了，我要准备下水了。确定手机不会进水哈？你们两个？哎，对，就是这样，不要生气，不要怕。就你这拖着我的去啊！还是不要怕，来救你！不要怕，上岸去了。要不我牵到船，你们慢慢走，我到他们走去了。你是水母，想你是水母。我也要准备下水了嘞！哦，你手机我这好害怕手机进水。别开，对不对？我要跳船了。对，我要下去了。那你要下去，你下去。想想你在船前。哎，对，想想你在船前。放松的。哎呦喂，这里好浅呀！弃船而走。下大雨了。像水母一样。我去！哇，好累。哦，下水还是有点冷的嘞。我会了。这里就是洛北河漂流的终点，这个是我们捡到的大水枪。我们的鞋子也都还在。太臭！
哦，帽子麻烦你们拿过来哈。妮儿，我来帮你。来，我来帮你。嚯！现在回家去喽。这套子也吃的，我们来吃点东西的哈。不吃了。等会儿我去贵阳冲下。妈耶！等你们跑到贵阳，不晓得饿憋成哪种饭。我不去贵阳，我要去弄你了。快来快来哟！请你们吃洋芋，快点！可是这个洋芋粑看起来很好吃，我买3个。这个洋芋粑咋卖？8块1个啊！熟了，我们先回去换衣服，好冷哦。想买个洋芋粑吃，买3个。不吃哦，他一个拿我们去贵阳吃，我们下去就去的。我不去贵阳，我要去弄的。坐大巴车回到起点站去换衣服去，真的太冷了。大家来玩的时候一定要带一套可以换的干衣服。今天漂流全程没出过太阳，还下大雨，死光去了。冷得瑟瑟发抖，收拾东西准备回家了。